随机物品，随机角色，地图是双队对抗。双队没武器咋打？难道要我拿针扎死对面吗？不要扎眼睛在对面，你找我干啥？嘿嘿可是我觉得很神圣啊。 ，OK 呀，我也是直接把喷包丢门口了，好吧？作为全队唯一一个认识路的，已经自觉承担起把你们带到对面脸上的责任了。小妹妹，你走慢点呗，我俩跟不上。购买桃木剑中，隔大老远就看见个亮亮的点，小妹妹快来护驾啊！这里有人想暗害我。你别怕，我现在底牌切国服，杨玉环。小妹妹，你起开，我来跟他对线。小妹妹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别睡了，你快起来。OK 呀，逍遥吃我大屁屁一击。我超，我怎么把蓝衣屁股做死了？武器呢？武器呢？武器在哪呢？出没在被遗忘的抽屉，你曾经的手臂。顺手开个关。写着心口不一。小妹妹，你这波绕后顶级智斗，堪比钟离甲死了。我去这个逍遥还挺富的，有传送，还有眼镜，妙湖杀一丝。OK 啊，我的桃木剑终于到了，还需要帮忙吗？一包玩去吧你。小妹妹，给我个铲子呗。好的。红包来啦！你好，我超艾伦，别闹，幸好有摸金符，不然就数了。给你传送我用不着。扔地上的就是我的了。牛服呀，小妹。好的，除颤仪没电了，你们注意别数了啊。OK。是我开，此道是我开。要想从此过，留下传送来。你看我鸟你不？红包来啦！不错不错，钱够了。能被鸽子啄死你也是个人才。你们谁回去了？喊我一声呗。红包来啦！ OK 啊，我到家了。好的，我直接一个真爱降临回家。回家的事求山，你看看我是谁呢？在你眼中我是谁？快一点，再快一点啊！快一点，快一点，再快一点！结果又来了，结果又来了！ OK， 安全到家。算起来，我们每个人都死过一次了。死过一。临走再来练一锅。红包来啦！不错不错，又出金了。